掉。他拍到什么？我刚整理我的裤裤。啊。哇。我们要快开始，等我一下哦。我应该用特效吧？应该不用吧。今天是可爱双马尾，没错。我在想，我应该要放哪边呢？我放这边会录到吗？还是？都可以放吗？可以，你放着。我在想，我放哪边？这边，这边灯光不错。我有需要开我的直播吗？不用。我们自己开而已。那是他们的活动。晚安，晚安。不好意思，今天可能没办法好好念留言。我也想你们。等一下，今天的 bonus 是什么？今天的 bonus 呢，就是你要只要刷十个偶像海报，你就可以加 Luca 的秒数，还有加 Luca 的重量。但是你也可以减哦，你也可以减哦，你也可以减哦，好不好？我这样期待大家把 Luca 加爆，甜甜圈刷起来，期待你们爆发甜甜圈。好可怕哦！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，我去调一下东西。等我一下，的力量训练。他们等一下就热了。海报时数都给加给组组，哎，可以这样吗？对啊，但是那个偶像海报要丢到那个官方哦，对，丢到我的直播间就不能参加抽奖了。谢谢，对，抽抽你。谢谢强哥的行李箱，哎，我好像第一次这样子开播哎。不知道，有点不太习惯。我的麦克放在这边。谢谢 AJ 的一封信。嗯，谢谢谢谢。好紧张哦。谢谢陆克的车车你。你们现在在做那个心理战是不是？要不要丢呢？还是不要丢呢？强哥为什么在这边？哎，在这边丢偶像海报没有意义哦，一定要在官网那边丢。OK 吼，好，我快要开始了，八点开始对不对？不用急着建议就好。好，希望我真的不会讲错。对，奖励这次有两个抽奖，两个抽奖，还有一个榜一榜二的那个奖励。对，然后抽奖呢，第一个抽奖是。好像是啊 ，F45 健身房的10天免费课程，还有 F45 的毛巾，对。然后第二个抽奖是，第二个抽奖好像是我们三位，等一下有一位来宾，对。哦，开始了，开始了，等等会说明，等看，等等再进，拜拜。行。哦，他听不到你讲话。那我们等下。来喽，大家都进来喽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到浪与动起来周五运动习惯。
奖。好，第二个抽奖呢，也是送偶像海报，就可以抽到我们三位签名拍的，我们三位三个人的签名拍的，不是我们三个，是，对，是我跟祖祖还有克莱尔，没错，没错，没错，看那个小姐姐，两位两位，对，抽奖会哦，这是第二 part 的抽奖，然后那最后我们大概九点的时候公布，对对不对？有榜一跟榜二。准备哦，三、二、一，开始，右脚左脚，来，好。
花了。来，再最后两下，两下，两下。好，可以休息了。最后一个。太强了。最后哦，来三、二、一 ，OK。好，休息。Nice。先休息一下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
右手在底部，啊，左手抱，那尽量靠近你的胸口，啊，那个三公斤，啊，对，你轻，你要六公斤。哎，等一下，为什么我没有？我先不想起来。一起来，好来，第二次抽奖就是抽这个，
星星的力量。你看宝宝们现在通这些刷，应该就是要加我的。你看，你看，那代表你红啊，大家都想要。没有，他等一下也要，他等一下也要了。现在他也要了，我跟你讲，等一下他也要了。加爆竹，加爆竹吗？不小心看到别人，我要到别人去了。先当做加秒吧，等一下好吗？要先十个好吗？好了，加油。第二个动作，布莱也是要剪的。对。OK， 好，布莱从红色，然后我们剪到。红色。剪到灰色。灰色。原来我以为是可以不拿的，居然还是要拿，居然还是要拿，还是要拿。你刚好还有，还多一个。哦，原来我现在要用这个杠杆。对，你先回到，那他们先回到。为什么我有两？这个男孩子重量四公斤。4公斤蛮重的。4公斤哎，大概我的十分之一了。来，我们先看这个动作怎么做。好。好，等一下，先把杠放到你的大腿，抓大腿，要划船。好，手的话在你的大腿外侧，这个时候带你的大腿将杠送上来，来坐好，脚抬好，膝盖弯曲，记好自己有没有做过卧推。下来，轻轻手碰到地板，往天花板推，下来一样挺胸，上推上去，这样很简单吧？好了之后一样大腿来接住，然后坐起来，手要压住，好，再。等一下，我们就要说这样。看起来我在偷练哦，以前。
二一上，很好，下来吸气三，停，二一上，很好，手夹起来，手夹起来，对，冲靠近身体哦，好来走四，停，二一上，对，站太快哦，来慢慢来，吸口气五，停住，二一上，很好，哦，拍子不对，我们要重新哦，来六，深呼吸，停，二一上，对，这样画面比较好看，来，走七，停，二一上，很好。我觉得我们坐在这里聊天的那个画面也蛮看起来蛮好的。九，停，二一上，来最后两下哦，最后两下，好，眼睛往下看，吸饱气下，二一停住上，很好，最后下来，吸饱气坐，好停住，来，哎还没，身体不动的情况下，只有手弯曲上，来练你的二头肌。
下来三秒，上去一秒，没有问题吗？没问题啊，没问题。那怎么呼吸呢？上来吐气。上来吐气。下去的过程吸气。啊，那我啊。好。哎，这个轻松的。这个有重，但大拇指要握好。哎，那我就站在这里了。这只有平均吗？这只有平均。好。这个不可能吧？你们来。旋转相框，哎，TP专属旋转相框，嘿，对。
下左上，但身体能不能往下去，屁股也不要抬高，维持一直线，左下左上右下右上。好，这是好的。对，你的躯干，躯干核心，然后手臂，我好了，好，来准备三二一，开始。
有不错。这叫新剧。对，所有都是新剧，但只有另一个名字。这叫壶铃 ，OK？ 双脚跟肩膀一样宽，那脚尖都朝前面，所以我在转侧身示范你的壶铃想象 ，OK？ 下去的时候要朝着你的大拇指砸下去，但是不要砸到。好，动作是第一个，屁股先往后退，所以壶铃是沿着小腿下。对。到过小过膝盖的时候呢，膝盖稍微弯左一点点的好。好，停在这里，壶铃不要打开，沿着你的小腿再一次用脚踩地板，停在这里。所以很多时候有人做硬举会做的是腰的，因为练完觉得他是在练腰的，是没有在练下半身。对，臀腿的力气下去，脚踩地板。恭喜盛源跟推推，快点来在下面给我们的留言，你们的啊不是是私讯这个账号的。
刷，那教练就来当这个人。教练当刷的。好，等一下。哦、教练说还要他自己做多重。是啦，我就说我直接加给你。好，没有。教练说他只要加手，好，那教练我们可以摆下。最后一个动作。好，那。Position, 对，然后先一样，像穿袜子一样，套到膝盖。好，不是，对，先移袜子。好，等一下呢，再抱一颗球。等一下，教练，你释放给我三公斤。你要用六公斤，不要八公斤。不可以这样，不可以偷懒。哇，这么差的话。好，来，等一下，抱个球之后呢，然后再把这个抱起来。假的。把手夹着球，然后再把。
你说我吗？没有哎、欸。对。恭喜耶！哦，先是哦，好，等一下哦，36秒，35。先谁说强奸？强奸？强奸？没错。吓到我没？哇！还没结束哎、欸，刚刚结束啦、啊。对啊，是雷军跟陆克。陆克啊。对 对, 對。可能是我们在数的时候有那个乐。我们结的时候。对对对对对对对。OK。哎呀。盛元是第三。啊，盛元不要生气，对不起。他差一点。他差了一点点。对，因为我们数的那个跟直对直播播出来的，对对对。时间不太一样。不生气，不生气，有抽到拍立得。谢谢博成的礼物。Sorry， 等我一下，我在哪边讲话呢？哎呀，辛苦大家了。我先说，其实我还好。大家都有讲，是没错的。对，哦，谢谢雷军的小火箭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雷秋。
我还好，真的还好。对，只是刚刚真的因为有那个时间差，我也在想，不就是跟你没关系，雷俊还没丢完，我今天还好啊，我先去拍立得，等一下。我先不关好了，等我一下，我放那边。噔噔噔噔噔。对啊，可是那时间可以这样算没关系。嗯，对啊，其实我在想，如果这样的话，如果早知道变成第三的话，应该不会丢的，我对。等一下，大家不要生气，大家不要生气。我跟你讲，我刚刚就是跟那个工作人员，我们现在在讨论这件事情，就是，因为我刚刚时间差的关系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是现在正在争取说社员看能不能也获得一个小礼物，但是现在还不确定。嗯、okay. 好。所以我们现在先沟通，大家先不要生气好不好？没事，好不好，宝宝？不关什么？对对对，宝宝乖，没事，不要生气哈，不要生气。但是因为我们现在还是要先经过公司的同意，所以大家先等我们一下，我们沟通一下哦哈。那我等等。我看他们现在能不能拍一个那个拍立得。我也不太确定，对，现在祖帮我跟那边沟通，对，因为这个我们不能自己决定嘛，对。啊，对，刚刚虽然只有跟盛元说爱你，但我也很爱，就是刚刚帮我丢很多礼物的大家，对，刚刚对、啊，还有对雷俊也丢很多小火箭，对不对？然后谢谢陆克也送我很多偶像海报，我也爱你们，没事，我爱你，我爱雷坤。我爱卢克。那个大家真的很对不起，我们现在是在沟通中，但是我们现在先拍立得，我先把卢卡镜头一下。拜拜我先回来一次，我手机剩五拍。我等一下，我没有 tap 线。那个，对不起，我来跟大家讲，是个 OK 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跟大家讲一下哈，那个盛元呢，我们还是会有那个中间的那个手写信，就是他是不是有一个我们的那个就是两个人合照，然后后面是手写信，我们没有相框，但是就是相框本身没有，但是有那个手写的那个明信片。然后这件事情呢，就是我们在这边先跟大家说声抱歉，就是因为我们刚刚的那个数的那个可能就是有点小小的误差，但是就是真的只有这一次哦，就是下一次没有，就是这一次是因为可能真的有一点小小的计算的误差，但下一次真的没有啊哈，那我们就是尽量争取到。现在是盛元是有那个两个人合照的那个明信片，手写明信片哦哈。啊，谢谢客家爱的熊抱。对，然后对，但是只有第一名可以指定动作。对，只有第一名可以指定动作，所以二三名都没有哈。那我们也谢谢盛元，然后也谢谢陆克的第一名陆克，也谢谢陆克哦。陆克跟盛元真的都辛苦了，还有雷军是第一名，也是个一定可以的。
手这样子。你 pose 是这样吗？这样。对对对，我先确认一下。对对对，你跟大家们确认一下。谢谢。好，那希望大家都不要难过。哦，对不起，我怎么有？哎，没关系，可以进来，可以进来，真的可以。好，那我先关。好好好，对对对，有没有先看一下、还可以吗？雷军是不是一直没有？雷军我已经完全记得他了，因为不小心把他跟那个卡丘。对对对，都跟那个皮卡丘有关。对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一次亲两个啊？对啊，一次可以亲我。对，雷军，对对对，社员还在吗？社员不生气哦。没事。好好，那我大概就是这样子哈，我只是在这里解释了，那就把时间还给你卡。好。对，刚刚足足帮我们沟通了，对，很感谢他，然后也谢谢，就是让公司可以有这样的，对，因为真的时差时间差嘛，我们跟你们那边就有，对，有差。好，我的手机剩4%了，那我差不多要关播，我看一下哦，钻石榜。我这边只有看到4个人，可是正常啊，5个人啦。我要再跟你们借个时间，我要跟教练拍大合照。啊，好，好，好，那我先关播。念榜，我下次再念好不好 ？OK， 嗯。没问题。等我一下啊。